搬下来。这打开。搬下来，或者我打开看一下。还不是娃娃鱼。这都好大了，大米。大米的。反正这都2个头了，这还有个位置，这还有这都有4条了，这还有5条，对，有的都7、8条，有5条。驾驶证、行驶证拿过。这啥东西？在检查中发现该货车的行李箱存放有大量的货物，我们在进一步进行检查中发现该货箱内有异响，我们就对该货箱内的货物进行了详细的检查，发现有大量的果子狸，并且还有大量的娃娃鱼，就通知了襄阳市森林公安。当森林公安到达的时候，对该货物进行了清点，发现该货箱内装载有娃娃鱼500尾，果子狸40只。我们将该批货物移交给了森林公安进行后续跟进，我们并且对该客车的违法载货行为进行了处罚。